有时候我们必须闭上嘴，放下骄傲，承认自己错了，这不是认输，而是成长。数学里有句最虐心的话，两线平行永不相交。数学里有个最绝望的词，无解。数学里有句最霸道的话，有且仅有。数学里面有个最孤独的词，假设存在。数学里面最包含终身的句子，一步错，步步错。我有委屈，但我不说，我就是憋着，哎，就是玩。来帮我个忙吧，用一句歌词讲出你的故事。后来亲眼目睹过太多人因为受不了我忽冷忽热的脾气而选择离开我，这时候我才反应过来，那一年他爱我爱得有多辛苦。我很笨，我找不到话题跟你聊天，我怕你会敷衍我。我其实很喜欢你，我很害怕失去你，你有感觉到吗？